是一位妈妈，那生完小孩子以后呢，常常就是因为一打喷嚏，或者就是咳嗽比较剧烈的时候呢，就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很不好意思讲，就是他会有这个漏尿的问题，就是他自己完全控制不住自己他就是一打喷嚏这一使劲儿，他就有一点点的尿会出来那么这种情况呢，就让这位妈妈非常的困扰。那我们也帮她在现场请到了专家。是的，像这种问题其实很多长辈也有所以不只是妈妈，有很多的孕妇还没生小孩的时候，她也都有的。这样子了，对，所以可能像你这样的瘦的人，妈妈可能不太懂像我这个稍微比较你知道西施型的，我可以这样讲，会耶，真的会。贵妃了，对，生完小孩以后真的会有这种情况，那怎么办呢？今天为大家请到的这是我们的这个希望之城 City of Hope 的这个专科医生为大家请到的是钟培嘉 Dr. Chris Chong。Hello， 钟医师早安。钟医师早。谢谢你帮我们解答这个问题。听说你是妇女泌尿科的专科，所以这种问题应该怎么解决？你可不可以给我们民众一些建议呢？对，如果是咳嗽、打喷嚏的，会尿失禁，或者是比如说运动，在跑步就会尿失禁问题，这其实是跟年纪有关然后跟生小孩有关，跟怀孕有关。然后因为你生过小孩呢，阴道就撑开来了，然后造成尿道的肌肉的松弛，好可怜这不是膀胱的问题，这是尿道的问题。所以女生的尿道大概3公分、4公分长左右，然后有一个肌肉是包着尿道，那个叫 urethral sphincter muscle，它的那个肌肉变松弛，所以它怎么医呢？第一个方法呢，当然是如果你觉得这个不会对你生活影响很大，就什么都不用担心，不医了，不医。对，第二个方法呢，可以做骨盆腔的复健。所以运动吗？也不是，就是做那个骨盆腔的复健。所以这个找专门医生才可以。physical therapy。对，然后有一种在药局 over the counter， 就是你也可以买到一种那个 ring， 一个放在阴道里面的东西，叫那个 incontinence 的 ring， 或是那个一些像在阴道里面放一个东西，它可以塞住尿道，医疗小工具。它帮助你，就是说它用这个东西来帮助你，就是像肌肉一样帮你控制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咳嗽打喷嚏的时候，在那个没感觉，它会把它尿道这样卡住，让你尿不出来。但是这个东西会不会更不舒服啊？有可能，就好像戴那个卫生棉一样。天哪 ，OK。那最有效的方法呢是手术。在手术里面有很多不同的手术的方法，最简单的又最成功的手术方法是叫一种手术叫 mid urethral sling，所以那个是放一个像网状的东西，差不多长度跟手指那么长，宽那么宽，也是像手指那么宽，然后很薄的一个网状的sling， 那个叫一条好像一条绳子这样子，把它保护起来。对，然后放在下面，这个手术大概10分钟就结束了。OK。可是大概90% more than 90% 的成功率。所以他把那个尿道这样英文叫 kink， 就是把它控制住，所以你咳嗽打喷嚏尿就尿不出来。那这对以后如果要再生小孩，又或者是以后这个夫妻之间要炒饭的性生活，会不会有影响呢？不会，如果是放这个sling有很多不同的方法。如果你放一种方法叫 retropubic sling， 它那个弧度比较垂直一点，就那性生活就比较不会影响。但是如果你放另外一种方法，是从那个两脚中间那里出来的sling，它表面上比较平，所以就会有时候性生活会痛。如果我有这个要用图片讲，会比较容易讲。所以其实如果有这个问题，他想到说要去手术的话，可能真的是要去医生那边咨询，然后要考虑到很多之后的问题，然后医生一定会给他一个专业的建议。如果还想要再生小孩的话，我会建议就先不要做，就不要做了。因为你每生一个小孩，骨盆腔或阴道就受到一个 trauma， 太可怜了，我们女生太伟大了。我觉得女孩子真的是太不容易哈。所以这种情况是不是会因为你生了越多胎，比如说我生了5胎了，越容易漏尿吗？对，5胎6胎以后，她的肌肉真的松弛的更严重了。对，会。真的太辛苦了。那所以其实我们家里有很多的爷爷奶奶，不是奶奶啦，没有爷爷，就是奶奶啊、长辈啊、婆婆啊，有可能他们都有这个情况，只是他们不好意思讲对。
所以我们要多关心一下自己的长辈耶。是的，因为有时候你会觉得长辈奇怪，有时候我会觉得这个奶奶奇怪，身上怎么会有点尿骚味？那她明明就是有固定在上厕所，那有可能就是因为她有这种漏尿的问题，她自己不好意思提出来，然后我们晚辈如果没有注意的话，真的就很辛苦很可怜呢。哇！谢谢我们的这个 City of Hope 希望之城的钟培佳医师，谢谢钟医师，谢谢你的宝贵时间哈，来帮我们解答，谢谢您。不客气，OK， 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